R32冷媒的空调如何收服比较安全呢？这是一台格力的3P 圆柱空调变频的，现在要拆走，咱们要把伏给它收了。收伏之前打制冷，如果温度起不来，可以打强制制冷。现在我们这儿室内温度能达到20度了，所以打制冷。室外机现在已经运转了，运转以后咱们就可以收伏了。收伏之前先把夹伏嘴打开，为什么要打夹伏嘴呢？一会儿大家就知道了。然后再把2个边帽打开，打到制冷以后，吸管特别凉，摸一摸啊，看看机器压缩机是不是正常运转啊，管凉了就可以收伏了。接着咱们拿来夹伏表，首先把夹伏表阀门关紧，一定要关得特别紧。关紧以后，现在静态压力正好和大气压力是一样的，然后咱们把夹伏头拧到夹伏嘴上，这个一定要拧紧，防止漏伏。拧紧以后，把顶针打开，打开以后这样管路就通了。接着看一下回气压力，因为现在是冬天嘛，回气压力比较低，打制冷空调回气压32档5个压多一点点。这时咱们要动一下阀门，因为刚才这一段管是空气啊，这一台管有空气，所以咱们要靠空调内部的压把这一段管的空气排掉。打开阀门排掉，轻轻排一下就行。轻轻一排，管的空气就没了。这样咱们把阀门再关闭啊。为什么要排这个空气？一会儿大家就知道了。因为咱们收伏的时候要看压力表啊，压力表变负压以后，这个管也将变成负压。这样如果这个管有空气，直接吸到机器里了，这时咱们就可以收伏了。首先把吸管关闭，然后放到粗管上，接着看压力表啊。刚才是5个压，现在压力表急剧下降啊，看特别明显。现在正在往里收着，老明显了，一直在下降，越到最后下降越慢。当变成负压以后，咱们就可以关闭粗管阀门了。关的时候要快啊，一定要快。32档冷媒比较危险。断电，上面最好有个人啊，因为内机在2楼，这样服务就完美收完，一点也不浪费。还比较安全，可以随时观测伏的压力啊。收完伏以后，咱们把顶针拧开，然后把夹伏管拿掉。OK， 完活，就这么简单。不知道大家学会了没有？如果还有没明白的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咱们一起探讨。咱们下期再见。